杀人、分解、烹煮，想必任意一种行为都会让人毛骨悚然。而今天我们要讲的这起案件可以说是极为变态恶心。四川一六旬老头残忍杀害年轻女子后，竟将其遗体骨肉分离。老头先是将女子的肢体放到洗衣机里脱水储藏，接着本着对肥肠的喜爱，老头直接起锅烧油，把女子的肠子做成了红烧肥肠用来下酒。2012年5月21日，四川省德阳市警察局接到了一个女子的报案。报案人称自己的姐姐王秀失踪了。据报案人所述，王秀是安徽宿州人。5月初，她与妹妹以及其他几个姐妹一起跟随老板从安徽到成都，一路推销清洁剂。5月18日，老板带着他们团队7人来到了德阳绵竹天池小区推销产品。按照惯例，老板将队伍分为2队，王秀分到了 A 队，其妹妹分到了 B 队。当时大家约好晚上9点钟在小区大门统一集合收工，但当晚一直等到9点半，他们也不见王秀的人影。于是众人纷纷给王秀打电话，但王秀的电话通了2次都被挂断了，第3次接通后却无人说话。随后王秀的电话就关了机，老板和其妹妹非常着急。就这样，他们在天池小区找了几天都没看见人，王秀妹妹只好向公安局报案。根据报警人的描述，警方怀疑王秀可能发生了意外，于是警方立即出动警力开始在天池小区附近寻找。然而王秀的调查结果还没出来，警方又接到了一起离奇的报案，而这次的报案人是天池小区的居民张大爷。就臭味了，就是腥气味道。哎呀，这样躺一下来过后，咋整个这味道就大多了。张大爷告诉警方，前几日他从菜市场买菜回家准备做饭，结果一进屋就闻到一股恶臭扑鼻而来。于是张大爷循着恶臭来到厨房，却发现厨房里什么都没有，也没有什么剩菜剩饭之类的东西。起初张大爷也没当回事，以为是下水道里有死老鼠，过几天味道自会散去。但是过了几天，那股恶臭非但没有消失，反而越来越浓。恶臭从窗户到天花板无孔不入，哪怕是熏香都无法完全掩盖。张大爷仔细检查后，最终确定那股臭味来自楼上。于是张大爷准备向楼上的邻居杨华元讨要说法。就在张大爷上楼的过程中，恰好碰到了杨华元的老婆李珍。张大爷便把事情告诉了李珍，李珍向张大爷道了歉，并表示会解决。但又过了几天，这臭味还是没减少，并且天花板上还流出了血水一样的东西。张大爷只好再次找上门，可李珍却告诉张大爷，他已经把家里腐烂的臭肉扔了。张大爷越想越不对劲，这才来到了派出所报警。警方接到报警后，来到了张大爷家的厨房，并根据臭味来源打开了厨房天花板。突然，几坨黏糊糊的物质直接掉在了一名警察的脸上。经验丰富的警察一看就知道该物质属于人体组织，于是警方立马爬进天花板进行仔细勘查。最终警方在下水道管中陆陆续续发现了10几块细小的碎肉及骨头。这时警方心里涌上了一阵不祥的预感，因为这个出现碎肉的小区正是之前王秀去过的最后一个小区。于是警方赶忙将这些人体组织送往了法医鉴定中心。很快，经过法医鉴定发现，这些肉、骨和液体确实是属于王秀的。这个时候警方突然想到，张大爷楼上的邻居李珍说过自己家里曾扔掉了臭肉，而那些所谓的臭肉会不会就是王秀的一部分呢？带着疑问，警方找到了李珍，并装作不知情的样子询问他臭肉的来源。我刚刚查过后，他就这样回来，我撵了他噻，他说也是在我家跟猪杀过回来，晓得吧？李珍告诉警方，那是她丈夫杨华元在清平偷来的猪。不过5月20日，她出差回家那天就发现这坨肉已经腐烂了，当时她还被邻居张大爷给投诉了。警方听到这儿，便开始询问李珍回家后的经过。据她所说，那天她刚一到家门口，就闻到一股难闻的恶臭从房内传来。推门而入后，她更是惊恐地发现自家卫生间里满是苍蝇和蛆虫。于是她赶忙打开窗户散气，并开始在屋子里寻找臭味来源。她先是在垃圾箱里翻找了一遍，接着又打开了冰箱。在冰箱里，她看到了一份吃剩的爆炒大肠，只不过这份大肠看起来有点不对劲。就在这时，丈夫杨华元从客厅里走了出来，
他看到李珍打开了冰箱，连忙走过来，一把将冰箱关上，并询问李珍怎么了。李珍并没有搭理杨华元，而是继续寻找臭味来源。最终他在洗衣机里找到了一堆白色的肉块，而这些肉的边缘已经变黑了，上面还有不明物体在蠕动。李珍对此感到非常恶心，他质问杨华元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，杨华元却平静地回答说，这是他和朋友在清平偷的一头猪。由于天气炎热，原本杨华元打算把肉存放在冰箱里，但奈何冰箱太小放不下，他这才把肉分成10几块存放在洗衣机里。没想到短短3天的时间，这些猪肉就发臭了。听了丈夫的解释之后，李珍十分无奈，可看着这白花花的肉，她觉得扔了又可惜。起初她还想用盐腌一下来保存，但她只要一靠近洗衣机，那股味道就让她瞬间疯掉。于是她只好催促丈夫尽快把肉拿出去扔掉。杨华元将肉块从洗衣机中掏出，装了满满3个大塑料袋。正当李珍要和丈夫一起出去扔肉时，杨华元突然捂住肚子，说自己痔疮可能复发了，现在想拉肚子。然而之后，杨华元在厕所待了1个多小时都没出来。无奈之下，李珍只能叫来自己的儿子和儿媳，将这些腐肉全部扔到了汉望盐山公路旁的红岩之渠里。听完李珍的讲述，警方立刻对红岩之渠进行了打捞。最终警方在河流的下游打捞上来了足足2大袋子的肉。随后经过检测，这些肉块的确是王秀的人体组织。由此警方判断杨华元具有重大作案嫌疑，随即警方开始对他展开调查。这一查，警方果然翻出了他的陈年案底。杨华元，德阳天池村人，时年60岁，早在1979年就因盗窃罪入狱。1985年杨华元刑满释放，结果到了2000年3月，他又因强奸未遂再次入狱。而后警方立即控制了嫌疑人杨华元。然而面对警方的审问，杨华元坚决否认自己杀人的事情。看到他死不承认，警方开始在其家中进行搜查。很快警方在杨华元的床底下发现了被害人王秀所推销的清洁剂，并在厨房、卫生间的墙壁、地面发现大量血迹，同时还在地漏、灶台等地方发现多处疑似人体组织的物质。随后经过 DNA 鉴定，这些人体组织确实均属于王秀。由此警方判定杨华元的家应该就是第一案发现场了。面对确凿的证据，杨华元最终对自己的犯罪事实供认不讳，并交代了自己的犯罪经过。据杨华元供述，由于自己的老婆、儿子和儿媳常年在兴隆场镇做生意，很多时候都是他一人在家，所以他总觉得非常孤独。而案发这天，他和平常一样独自在家喝酒看电视。不久后，王秀便带着自家的油烟清洁剂上门推销来了。杨华元开门看见王秀长相性感迷人，就让他进来了。之后两人开始讨价还价，最终王秀把原价360元一件的清洁剂优惠卖给他298元。谈妥生意后，王秀催促杨华元尽快把钱给他。看到女人急于想走的样子，杨华元多了一个心眼，说想试试这个产品的效果。王秀为了证明自己清洁产品的清洁能力非常不错，就主动表示可以给他清理一下煤气灶。然而最后产品的清洁效果让杨华元并不中意，感觉上当受骗的他便向王秀提出退货退款，但钱已到手的王秀说啥也不同意退货。王秀为此解释道，是因为煤气灶太老旧了，多擦几次就好了。但杨华元并不买账，就这样两人发生了争吵。杨华元见吵不过王秀，只能一再说王秀卖假货。不过王秀显然不是吃亏的主，他骂的也越来越难听。最终气不过的杨华元拿起旁边的电线，直接勒在了王秀的脖子上，不顾王秀的挣扎和求饶。大约1分钟后，杨华元突然发现王秀没有了呼吸，他这才意识到自己杀了人。杨华元知道如果事情一旦暴露，自己肯定要杀人偿命，于是他拿起了厨房的菜刀，并将王秀拖到了卫生间，对其遗体进行了分解。他将王秀的肉分离出来放进洗衣机里，骨头则装进麻袋藏了起来，而剩下的内脏则剁碎冲进了下水道。不过最令人发指的是，杨华元收拾完一切后，不知是因为心中变态还是什么，他居然将王秀的大肠小肠做成红烧肥肠，就着啤酒吃了。只是令杨华元没有想到的是，因为天气过于炎热，藏在洗衣机中的肉块很快就变了质，而冲进下水道的人体组织也因为切得太大，并没有如同他所想的那样
彻底消失在城市的排污系统当中。听了杨华元的交代之后，在场众人都倒吸一口凉气。他们设想过很多他杀人的原因，也设想过很多死者遗体的去向，但等到他真正交代了自己的罪行之后，他们还是被他那平静话语中的残忍给惊到了。尤其是杨华元的妻子李珍，虽然在李珍看来，他们的婚姻过得并不愉快，并且杨华元还做过很多错事，那时李珍也曾想过要离婚，但他们已经有了孩子，李珍不想让孩子一个人孤苦伶仃的生活，所以他选择了原谅。可李珍做梦也没想到，杨华元竟然能做出杀人分解吃遗体的事情来。而更令他感到恶心的是，当时还是他和儿子儿媳主动帮杨华元收拾了那些人体组织。案件侦破之后，等待着杨华元的自然是法律的审判。然而让人惊讶的是，杨华元对于自己杀人这件事不仅没有丝毫的悔恨，反而他还表示十分气愤。当时就说我有点气愤，气愤的啥子啊？他不该死到我这个不该。最终，杨华元因为故意杀人罪被判处了死刑，立刻执行。杨华元的死并不值得同情，但王秀因推销清洁剂而落入恶魔之手的遭遇，确实让人感到十分痛惜。所以无论我们在外遇到什么情况，都必须将自身的生命安全放在首位，永远不要低估人性。我们可以去相信世界的美好，但绝不能盲目地认为每一个人都是善良的。今天的案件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欢迎留下你的想法，在评论区和我们互动讨论。如果喜欢咱们的内容，记得点赞订阅频道哦，打开小铃铛，第一时间接收上新消息。感谢收看本期超级侦探，听离奇案件，品百味人生，我们下期再见。